您好，欢迎收看大爱夜间新闻，我是雷亚。国际焦点要带您关心的是北韩。金正恩今天宣布，只要北韩不受到核武的威胁和挑衅，就绝对不会使用核武，并且要停止所有的核武测试，也要停止发射洲际弹道飞弹。未来要全力投入国家的经济发展，而外界则认为金正恩是在为下个星期南北韩高峰会铺路。以往北朝鲜动不动就试射飞弹，总让各国紧张不已。周六清晨传来好消息，주체107 2018년4월21일부터핵시험과대륙간탄도로켓시험발사를중지할것이다핵시험중지를투명성있게담보하기위하여공화국북부핵시험장을폐기할것이다除此之外，北朝鲜也宣布将全力把资源投入经济发展。美国总统川普一得知这个化核武为和平的好消息，马上公布在推特上，字里行间洋溢着得意与开心。周三，川普与日本首相安倍晋三会面时，才夸下海口要成为缔造和平的那一方。Hopefully that meeting will be a great success, and we're looking forward to it.Would be a tremendous thing for North Korea and a tremendous thing for the world. ただ大切なことはですね、この動きが、核大量破壊兵器のそしてミサイルの、完全、検証可能、不可逆的な廃止につながっていくかどうかです。外界推测金正恩是否受不了国际制裁才会下令停止发展核武，但北朝鲜这次的新闻稿里严正否认。North Korea best not make any more threats to the United States. They will be met with fire and fury. 不论先前川普如何威胁利诱，金正恩都当耳边风。如今主动让步，也许是为了下周五的两韩高峰会铺路。先前南韩才说正积极与北朝鲜商谈，希望在峰会中缔结和平，结束朝鲜半岛68年以来的敌对关系，并且把原本的休战协定转为和平协定。看来双方已经跨出成功的第一步。大爱新闻黄静婷编译。美国校园枪击案层出不穷，最严重的应该就是1999年克伦拜高中的枪击案，一共造成13人死亡，被视为美国史上最血腥的校园枪击案件。这起悲剧发生至今已经迈入第19年，全美2000多所学校的学生再度走上街头提出诉求，他们要用选票换取更严格的枪支管制法案。清一色的橘色上衣，全美国超过2600所学校的学生，在可伦拜高中枪击案19周年这天走出教室，再度为校园枪支暴力走上街头抗议。There have been mass shootings in schools all throughout those 19 years, and things haven't changed, and things need to change. I want to see that nobody should feel scared in school or anywhere. I want to be safe. 华府国会降半旗似乎只成了形式上的悼念。学生聚集国会外的草坪和华府市区，向政治人物施压。Some of us will be able to vote in 2018. Most of us will be able to vote in 2020.Will be able to remember that you have failed us. 由美国总统大选前哨战之称的国会期中选举，今年11月即将开打。最引人注目的是，这项200多年前制定的争议法条到底会不会修正？尤其是这段话成了永枪派的靠山，导致任何想要提出枪支管制的议员都被扣上违宪的大帽子。不过，这群高中生要用选票改变陈腐的法案，就连一向拥枪的美国总统川普也一改立场，表态加强枪支管制。这次学生能不能靠选票终结枪支暴力？议员又该如何不顾美国步枪协会的操控修改法案？都是未来的观察重点。大爱新闻周博贤编译。
一则意外消息，距离中国大陆甘肃省天水市20公里远的高速公路发生卡车碰撞爆炸的意外，造成一死二伤。由于车上载有41吨五硫化磷产生的有毒气体，经过水解之后，让天水市部分的地区天空就像这个样子，被白色的烟雾所覆盖，而且还起火。当时呢，你可以看到，透过我们的镜头呢，你可以看到呢，天空是一片的灰蒙蒙。透过影片呢，可以看到事发当时火势猛烈。这起意外发生在凌晨3点半左右，一辆载有五硫化磷的卡车被后方的车辆撞上，引发爆炸。大火直到上午8点20分才扑灭。高速公路附近的天水市上空则被燃烧的化学物品产生的烟雾所覆盖。直到上午10点半，当地的环境监测单位才表示空气品质恢复正常。事故的原因也还在调查当中。而中国大陆东南部的广西柳州市呢，则是遇到一阵强风的突袭，损坏了部分的建筑物，树木也连根被拔起，所幸目前并未传出人员的伤亡。从画面当中可以看到，强风把许多的物品刮向天空，结束之后只留下满目疮痍，部分建筑物的屋顶被吹垮，树木被连根拔起。当地气象观测站表示，雷达没有发现龙卷风的踪迹，不过侦测到的这阵强风最大的风速将近每秒9公尺。而大陆的贵州省呢，也传出了怪天气。毕节市今天下午呢，下起了冰雹，还有大雨，造成部分地区的建筑物损毁、淹水，还有塞车。于是呢，随着强风来得又急又大，雨水和冰雹不停地落下。最大的冰雹直径大约1.5公分，而短短的30分钟也下了将近50毫米的雨量。一些建筑物的屋顶被吹走，低洼地区的淹水。车子呢，则是泡在水中动弹不得，导致部分路段塞车。当地的政府加派人手处理积水，指挥交通，确保人车安全。现在呢，几乎人人都有脸书了，但您有没有发现，当您在使用脸书的连结拍卖网，或是用 Google 的关键字做搜寻之后，您的脸书页面就会不断的出现相关的产品广告。其实这是一种个资外泄转为商业利用，借由追踪网友的资料和浏览记录，再投放个人化的广告，来达到最大的宣传效果。8年前，脸书只能偷菜，没想到现在还能偷你的个资。From my recollection, and that also data was harvested in many more countries than the United States. We didn't take a broad enough view of our responsibility, and that was a big mistake. And it was my mistake, and I'm sorry. 祖克伯除了道歉，还得上国会听证。网友更发起删除脸书的串联运动。就在各界把矛头指向脸书的同时，更可怕的真相还在后头。根据 CNN 报道，光是美国买卖个资的中间商就高达4500家。美国最大的信用报告调查机构 Equifax 就是苦主。2017年7月，骇客窃取该公司1.5亿笔信用资料，全卖给中间商，成为美国史上最严重的个资外泄事件。I'm here today to say to each and every person affected by this breach, I'm truly and deeply sorry for what happened.就算不将个资双手奉上 ，Google 却成了和我们最亲密的个资小偷。所有的好奇和欲望都在输入关键字时表露无遗。Google 再根据记录向使用者投放特定广告。哈佛大学教授将这种现象称为监控资本主义，透过搜集个资，建立大数据，再精准投放广告，达到洗脑的效果。不仅能让商人获利，甚至能影响大选选情。分析家表示，既然是免费使用，就要从另一方面取得平衡，否则对营运者来说就失去了商业价值。也就是说，我们在申请账号、同意隐私权政策后，就等于间接放弃了自己的隐私权。因此，如何保护隐私成了当今网络时代最大的挑战。大爱新闻周博宪编译。叙利亚的最新消息，反抗军上周开始从首都大马士革近郊东古塔区撤离后，这个星期六又有另一批的反抗军开始从大马士革乡间的卡拉蒙地区撤离。
巴士停在路边，准备在卡拉蒙地区三个城镇的反抗军及家属离开。叙利亚国营电视台指出，这个星期六大约有3200人离开，撤离的行动大概会持续三天。另外，社群媒体也流传出一段影片，指出载着反抗军从大马士革出发的巴士车队已经退守到叙利亚北部的阿夫林了。回到国内呢，麻疹的疫情则是不断的扩大，除了虎航群聚感染外，林口长庚也出现了麻疹的疫情了。继昨日院内确诊一名40岁的女性感染之后，今天再度传出院内一名男性的护理师也感染，目前已经隔离治疗中，卫生单位也掌握所有可能与这些人接触的资讯，并且针对院内感染接触的491人加强后续的应变措施。林口长庚医院下午发布声明，表示已经启动麻疹的应变机制，成立应变小组，加强各项感染管制的措施。疾管署也提醒民众，施打疫苗只是防止感染麻疹最好的方法，但是呢，会随着年龄削弱保护力，建议常出国的民众还是要补打疫苗。医疗资源的分配公平性呢，是攸关全民健康保险的有序经营。在今天第三波健保改革的研讨会当中，医界期待健保有更多的资源放在预防保健和健康促进，而非只是偏重在疾病的治疗，造成重复的检查或重复领药的恶性循环。大病小病都往医院冲，多做检查，多拿药。台湾健保覆盖率将近100%，却也造成医疗资源浪费。医界开始推动预防医学，避免健康安全网越破越大洞。希望健保也花一些功夫，那么金钱跟精力在预防保健、健康促进这一块。强调预防更胜治疗，连带改善医疗体系崩坏危机。台北市也计划导入高价值照护系统，按照医疗表现来给付，当成果越好，给付越高，也让病患更有感。高价值导向，它就是主张说，病人家属、医疗团队和整个社会，大家以伙伴关系，哦，那在这个互相交流过程当中，创造更多的信任与正能量。现行健保支付以论量计酬为主，医师做多少就给多少。公卫学者提倡由医院来承担财务风险，才能降低诊疗密度。就是把这个财务的责任跟品质的责任呢，从这个保险人，就是健保署，要相当一部分移转到医疗提供者，才能够真正对病患有注意吗？健保开办23年来，如何让有限资源得到最合理的分配，成为当前改革目标。大爱新闻蔡林寻豪台北报道。您也加入路跑的行列吗？近几年爱路跑的人越来越多了，但是相对罹患足底筋膜炎的民众也有增加的趋势。原因呢，大多都是没有做好事前的伸展。然而该怎么做呢？听听医生怎么说。近年来路跑活动盛行，打开网站讯息，几乎每个假日各地都有路跑活动。跑步人口增加，也造成足底筋膜炎患者越来越多。早上起床一踩到地面的瞬间，脚底就有明显疼痛感，走久了也会感到不适，这很可能就是罹患了足底筋膜炎。没有适度的热身，整条背部的筋膜比较紧的时候，就会造成他的足部有比较大的压力，容易拉扯就受伤，就会产生足底筋膜炎。好，来换边。健身教练带领学员做跑步前的拉筋热身，目的就在预防足底筋膜炎的发生。这样按摩放松，把肌肉放松掉，没有放松掉的话，他的阿基里斯腱他以下这里的脚底就会有压力。如果有轻度的足底筋膜炎，可以自己做一点复健运动来改善。比如说踩一颗网球，前后的按摩，让整个筋膜会一个伸展的作用。跑步时鞋子的选择也很重要，柔软一点比较好。鞋底的部分稍微有一点弹性，然后不要让脚成为一个有压力的部分，因为这样足弓就会有压力。如果足底筋膜炎症状一直没有改善，最好还是寻求复健科医师治疗。医师建议跑步运动要适度，循序渐进。跑步完之后的收操也很重要，也是一样做一个伸展，让肌肉可以适度的休息。路跑运动有益健康，提醒您做好自我防护，避免足底筋膜的伤害，才能享受快乐的跑步时光。
在忙碌的生活里，看看小花小草是否也够让您的心情稍微放松呢？国内呢就有医院利用顶楼的空地打理成一个园艺空间，进行所谓的园艺治疗。现在这种疗法呢也广泛的运用在身心障碍者和失智症患者的身上，能够有效的调节他们的身心状况。这个也是学员自己做的，然后加在水里面，加入环保酵素到水槽中，再用小脸盆从蔬菜根部慢慢浇水。看似平常的植物照顾过程，对特定患者来说却是不可或缺的园艺治疗。在带他的时候，就会跟他讲说，一定要跟他讲话，给他加油，就是祝他快快长大啊。啊，在这个过程里面，就是一个很好的跟大自然互动的一个机会。在医院顶楼开辟一片绿色天地，园艺治疗除了帮助一般人纾解压力，还可针对儿童、老人、身心障碍者、罪犯、精神疾病患者，改善身心灵状况。临床医师观察，有患者回到正常生活后，对植物照顾还是难以忘怀。过去这九年，其实我们有两位病患，就是真的这样一步一步，现在已经回到职场，而且是选择了跟园艺有关的工作。我们让我们的服务使用者尽量跟植物接触，然后让植物给他抚慰。植物就是我们号称的绿色医生。绿色医生在台湾风行十多年，未来将应用到长照领域，从发芽、开花、采收的过程，包含短期蔬菜和多年生的保健植物，让患者亲眼见证生命循环，进一步获得重生的希望。大爱新闻蔡琳、徐英豪台北报道。明天就是世界地球日了，南投埔里呢则是在今天举办减塑嘉年华的活动，呼吁大家少用塑胶制品，落实垃圾减量。而在地的慈济人呢也获邀参加，用闯关游戏和带动唱宣导爱地球的观念。垃圾减量带动唱，生动活泼，紧接着换上可爱装扮，提倡蔬食。民众跟着唱唱跳跳，也有社区的婆婆妈妈穿上环保服装来表演。迎接世界地球日，埔里镇减塑嘉年华活动热闹有趣，闯关游戏学习环保爱地球。还要记得经常自备环保碗筷、手帕、水杯、购物袋这五宝。要带这个吗？嘿，它就是多顿吃，吃好些哈，五宝。爱地球除了减少塑胶用品，吃素也可以节能减碳。整个身体的状况会比较舒服，比较轻松。要不要吃素？要学着吃素好吗？好吗？我们结合在社区一起来响应世界地球日，我们把我们的理念一起宣导出去，让社区的会众一起来做环保，以及来劝树、来蔬食。现场并有志工宣导骨髓捐赠，鼓励大家参与验血活动。环保爱地球之外，也可以奉献一己之力救人一命。大爱新闻张国端、欧阳光辉南投报道。而在板桥的慈济置业园区环保站，则是迎来了一群明治科技大学的学生。除了参访外，他们也挽起袖子学习塑胶袋的分类，才发现原来平时我们分类的方式都太过简单了，必须由环保志工更详细的处理，才能更有效的再利用这些资源。同学往前走，你们怕吗？这些是我们的慈济的师姑师伯每天都在做的事情。打开民众的回收物，还是有很多不可思议。我刚刚在捡垃圾的时候，我想说，为什么一般垃圾跟一些保特瓶啊什么的还会装在一起，就很有点夸张的。走进塑胶袋回收区，看似相同却又大不同。PP、PE、PVC 分类有诀窍。爱用安尼去，安尼用就知影讲这是什么材质。伊啊，你啊，伊去当下落去吼，就这样 PP 的。爱护环境，一人不算少，众人齐心力更好。从这次以后啊，有每个人都自己做起，就是亲近在源头，对，就是你自己的小小的动作可以改变后面的很多人，他们可能不用这么花那么多时间在这方面。
举一能反三，希望学生们参访板桥环保站之后，在家庭和校园减少垃圾产量，多做清净分类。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郑英珍、林福来、徐世贤台北报道。爱地球除了落实资源回收外，茹素也是一项好方法。台中静思书轩举办阅读日，除了推荐好书，更安排儿童剧与孩子们分享书食爱地球的好处。那我就不理你了。不要，公主。国王最宠爱的女儿异想天开，想要泡泡项链，物质欲望管不住，让工匠们伤透脑筋。想要不行，强迫别人给他。他不能强求不能要到的东西，对，要珍惜自己身边的东西。小小故事蕴含生活智慧，响应世界阅读日，台中静思书轩举办亲子志工体验，除了欣赏儿童剧、好书分享，也趁机推广书食。不是他不会喷纸吗？可以，我现在放凤梨。很开心，因为很好玩。回去可以分享给家人一起吃，把我们的可可粉啊，或是我们的五谷粉，把它拟人化，好，然后来跟孩子就是很趣味的方式去介绍我们每个食物的营养。多吃蔬食，慈济志工分享创意做法，爱护地球从小做起。大爱新闻郭宁、蔡玉凯台中报道。您知道吗？只要挽起袖子验血建档，您就可能成为别人的救命恩人。台南慈济志工举办干细胞捐赠验血活动，为了能有效的宣传，各个骑着单车在大街小巷穿梭，更有曾捐过的民众和医生都加入宣导的行列。慈济志工踩着单车绕遍大街小巷，要把救人的讯息传遍出去。果然来建档的民众踊跃，其中余振如还拿出14年前捐赠的照片现身说法。其实人也是蛮多的，只是说几率很低。啊，当然越多人来做这件事情越好。啊，那我要怎么去说服人？不是说服人家，就是说把我的经验分享给人家，我也要懂。余振如的爱心，连同事也被感动。自己愿意的就会要有自己的勇敢。挽起袖建档的还有许家华，每次抽血都吓到哭，这次为了救人他忍住痛。我自己是，对，我自己有这个障碍，可是就是我希望我可以帮助到他们。很多人还不知道可以捐周边血这个方式，就是会以为说捐骨髓就很痛，所以我觉得这可能可以再就是宣传一下。谢涵颖本身就是医师，清楚知道干细胞捐赠无损己身，透过建档尽一份心，同时也把正确医疗知识传播出去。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王贵南、李怡露、于伯清台南报道。丹麦哥本哈根一间游乐园蒂沃利花园今年欢度175岁的生日，成为全世界历时第二长久的游乐园。新闻的最后，带您一起与游乐园界的老前辈欢度生日。感谢您的收看，祝您阖家平安。